接下来讲解机器人的结构组成。这款机器人的结构主要分3大部分：机械部分、电控部分，还有辅助配件部分。机械部分主要分为机器人的铸件本体、6个关节的4伏电机，以及6个关节内部的减速机，这是机械部分。电控部分主要是机器人的控制器、手持视叫器以及线缆。辅助配件部分对于这款焊接机器人来说，主要是焊丝盘、送丝软管、送丝机构、焊枪以及防碰撞装置，构成了机器人的一个整体。好，接下来给大家简单讲解一下机器人控制柜上的一些按键和接口。那我们从上往下，首先这是一个急停按键，按下触发急停，松开释放急停。往右是一个 G-Link One 接口，通常用于接外部扩展的 I/O 模块。这边是一个 RS232 串行通讯接口，在这边是看总线的通讯接口，通常用于接焊接电源。这边是一个安全链接口，通常用于外接急停装置。我们把这个盖子向下拉开，首先是2个网线接口，它支持 Ethernet 协议、TCP/IP 协议，通常用于接智能相机等等支持 TCP/IP 的外部设备。然后是2个 USB 接口，这边是6个手动松爆闸的一个短接接口，在应急状况下，或者是机器人在维修的状况下，可以手动的进行一个爆闸的短接，可以手动松爆闸。好，我们把盖子盖上。这个接口呢，就是接这个手持视叫器，把这个掰开，插头拔下，插上，这样就装紧了。右边 PWM 信号接口、ENC 信号接口，下面是模拟量的输入输出接口，在右边是32入32出的数字量输入输出接口。这边就是机器人控制柜的开关，搬起来开关打开，搬下去开关关闭。这个就是连接机器人控制柜和机器人本体的我们看到这里是2根线汇在一起，一根粗的线，一根细的线。粗的线是机器人的动力线，细的这根线是6个4伏电机的编码器线。在机器人的后面，我们看到2根线在这里分开，一根粗的，一根细的分别接到机器人后面的2个插口上。这2个插口是有区别的。2个插口大小不一样，插针的数量也不一样。我们看到这个插头呢，插到这个插口里，这里是有一个子母接口是不会插错的，并且这里这个口呢也是相当于有一个正负的关系只有一个方向是才可以接的对，不用担心会误接错的问题。上下2个这个开关把它关闭就可以了。再往右边是2个这个 G-Link 2等环网接口，通常用于扩展机器人外部轴，或者是可以接电脑用不高的特定的软件
去对于这个伺服电机驱动器进行一个实时的监控。那么这款机器人的电源呢是单向、3向兼容的220伏的电源。我们看一下它电源线是怎么接的。那么打开这个电控柜，是这根线这里是有4根线，棕色、灰色、黑色以及一个黄绿相间的颜色的4根线。我们这个电源呢是380伏的电源，所以接380伏的时候是棕色、灰色、黑色3根里面任意2根接火线和零线就可以了。这个黄绿相间的呢是接地的除了这种接法呢，也可以接这个3向220伏的这个电源。这个时候呢，棕色、灰色、黑色分别接 RST 3向当然这个黄绿相间的也是接地的这2种接法都可以。然后呢，3向的220伏呢，相对来说会更稳定一点我们推荐3向的这种接法。好的。刚刚我们讲到的这个是动力线和编码器线，那我们继续看这边是一个 I/O 接口，是连接焊接电源是焊接电源给我们的送司机构发送指令的。这里是接焊接的正极的这边黄色的这个是接这个焊接气体接气的。上面有一个盖子里面装了这个电池，这个电池的作用是存储我们编码器的一个位置。这个电池呢，通常情况下在每1年左右会需要对它进行一个更换。好的，那么我们看机器人上边这里贴了一个名牌其中机器人的型号 ZK1400-06。那么1400呢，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机器人的臂展是1.4米06呢就是机器人的负载6公斤。右边呢是机器人的编号0513号机器人本身的重量是185公斤，最大负载6公斤生产日期是2020年的4月20号。最大的臂展是1.4米这机器人的一些基本信息在这里。